我们来做那个直接从云端掉到深渊那一种好了，这样还蛮好玩的。这首歌叫做《若要做牛，唔惊无犁通拖》。哎，懂嘞，你看。懂嘞，你们懂嘞。这是台语俚语，对不对？意思是说，你如果要吃苦的话，不怕没有苦可以吃。他另外一个根据是，没有。这首歌其实在讲丧偶啊，就是西安。你这个写歌的人怎么这样？没有啊，其实就是讲有一头牛啊，有一天他在田里面，然后他发现他没有犁了，就这样子。这就是丧偶啊。女人背着犁工作了一生一世，有一天突然犁不见了，她反而不知道自己要干嘛。他说，乌鹰大天来，但雷看心来，就是乌鹰嘛，阴天铺天盖地而来，然后雷声远远的砍到我的心里面。可是，在田里面最可怕的是什么？就是当大雨来袭的时候，你没有遮蔽物，这跟寂寞是一样的，你没有地方可以躲。是啊，躲去哪啊？天哪，很惨哦，田中无地米，无犁家唔知，田的中央没有地方可以躲，没有犁却假装不知道。哦。刚刚这样子有没有把大家一下从结婚拉到婚姻的最后一关，就是丧偶，直接从第一拉到最后，是要这样吗？是要这样吗？可是其实他真的这两个很落差很大的。是啊，这两个歌实在是落差很大的。是。可是其实他并不是悲伤或者怨恨哦，没有哦。我觉得我要讲这一点，就是其实他只是发现自己没有人，然后只是很多问号，那只都是旁边的天气让他看起来很不好，可是其实搞不好很开心的，耶。对啊，就很像我自由了，也许啊，我不晓得，因为每个人不一样。就很像我在唱我的创作，我就很苦闷嘛，听起来嘛。可是其实我唱的是不是很愉快的？你相信吗？可是听的人他说，哎，你这样唱，我们很想去死了。可是我真的是舒服的啊，唱。这就是大。等一下你们自己的快乐，自己处理一下。